好，又到饭点了，现在呢，出来吃个午餐啊，带给大家体验一下东北的盒饭文化。对面这个简餐呢是12块钱的盒饭啊，昨天吃了啊，体验相当差，前天吃的体验相当差啊，不建议啊。这12块钱，进去可以随便挑啊，肉菜、素菜之类的都有。刀削面啊，刀削面就不吃了啊，在东北就不能体验刀削面了。去吃刀削面啊，一定要去，陕西啊，这叫大刀割手擀面啊。体验面食呢，一定要去山西和陕西，那是最正宗的。这个大盘子快餐啊，也是昨天吃的，这是小炒类的，现给你炒一盘菜多少钱？比如说从5元起炒菜。素菜呢，一般都是10块钱以内啊，荤菜一般都是20块钱以内啊，15啊、18呀这个样子啊。最贵的是一个类似于炖肥肠之类的菜，是45，最贵的没超过45。所以在东北街头吃快餐啊，很便宜。那么今天要去哪儿呢？要去这边。这边也是这个快餐店啊，只不过呢，不是自助的。是多少钱？几荤几素多少钱？比如说一荤两素是11块钱，对，一荤两素是11，两荤两素呢是15。那么我呢就去这家吃两荤两素15块钱的盒饭，这个呢叫百年好盒饭快餐。这一排啊都是餐饮店啊。隔壁是麻辣烫，在隔壁是龙江猪脚饭，那边呢是小锅饭、豆腐馆，这一排啊都是餐馆。那隔壁又是安徽板面王，对面也是啊，那边是手擀面，这是福泽扒肉，10元就能吃好。这儿呢，美娘娘麻辣烫啊。龙江猪脚饭已经开到深圳的龙江猪脚饭啊，已经开到了大东北来了。在深圳呢，快餐啊，标准就是龙江猪脚饭啊，15、18呀之类的。在这吃，在这吃，锅包肉还有吗？今天没做呀，这个那个是什么呀？这是炸鸡腿，炸鸡腿，这个呢？肉段，肉段，炸带鱼，两荤两素15，一荤三素12啊，那就这个都清出锅的。都清出锅的啊，还有这个啊，豆腐跟土豆丝。紫米饭有吗？今天没有，啊，今儿没有。没有不够。这是15。我下班了，我就下我这个饭能盛点吗？还可是以。单独收费的？不是，不盛可以盛。哦，可以盛啊。再往眼那边一会儿拿。好，看看我的15块钱的盒饭啊，干炸肉段，溜肉段。豆腐、土豆丝，如果说你还想再加一份土豆丝啊或者豆腐，那么你只需多加1块钱。这个肉菜呢是5块钱。好，我们来尝一下干炸肉段啊。刚做出来的，还有点烫嘴呢。这是溜肉段啊，这个好吃啊，但是它的量很多啊。
这是高粱米啊，高粱的，这是免费的。续加米饭也是免费的。刚刚啊，我又加了一份素菜，就是这个豆腐是2块啊。如果单加肉呢，加一份肉菜啊，是需要加5块钱的啊。这个豆腐特别的好吃啊，很嫩滑啊，而且一点都不辣，一丁点都不辣，就是稍稍有点辣啊，但是还可以。好，基本上吃的盆干碗净了。他这除了堂食啊，外卖打包的也挺多的啊。这个呢就是大东北的快餐文化，是东北饮食的一个比较具有代表性的这么一个快餐美食吧，也不叫快餐美食啊。经济实惠嘛，就是你花个15块钱，你能吃到肉菜，你能吃到素菜。这个呢，就是东北最大的中心城市沈阳的街头的物价，而且啊，这个地理位置啊，就是纯纯的市中心啊，离沈阳北站呢特别特别的近哈，走路呢10分钟以内，前边啊就是沈阳的国际金融中心，那边也都是高楼林立啊，写字楼、商务楼啊，高楼林立。那么呢，我现在啊就要去沈阳国际金融中心去看一看啊，那边呀是比较萧条的啊。那么下个视频呢，我会放上沈阳金融中心的视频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好的，东北街头的快餐盒饭文化啊。今天的视频就体验到这儿，那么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身后这条小巷子啊，都是小旅馆、小宾馆、小旅馆，对面呢也是啊，看一下对面也是啊，包括这里边也都是啊。这儿呢是一个正规的比较大比较贵的宾馆啊，但是呢一般都是以这些家庭小旅社为主啊。这儿有几棵大树，树都给砍掉了，确实啊太危险了啊，什么树叶啊、虫子呀、你包括刮风打雷下雨啊，都比较危险啊。兴业旅社，都叫什么什么旅社，旅社跟旅行社容易弄混呢、对吧？瞧瞧，这就一个旅行社是吧？那旅社直接叫旅馆，加州旅馆，人家都是旅馆是吧？或者你叫宾馆，顺大宾馆。利直达宾馆啊，挨着火车站近的，挨着火车站、汽车站近的呀，这些小旅馆、家庭的小旅馆是特别的多的，而且价格呢很便宜，30-50，最贵的也就80-100，是那种咱们平时居住的这个正规的一个朝南的，一般是朝南的一个大的单间主卧，类似于咱们家里边的主卧。但是那种隔断的小房间呢，一般就卖个30-50。